我今天想着我说，就是你晚上忍不住吃，你还不如中午吃了。写这个小心心，然后就煮了一个，拿着那个粉耗子，一边是粉耗子，一边是螺蛳粉，两个就在那纠结，我说吃啥呢？然后纠结了一番，还是吃螺蛳粉了。谢天的粉丝灯牌，吃完变超保鲜，可以的小范，没关系，你们闻不到。这个不干巴喽，有糖的哈。谢这个粉丝团灯牌，早上叫附带，大家可以参与一下啊，朋友们。看来是真的很喜欢吃的鸡煲，你俩是不是每天腌一份？很少吧？但是炒的螺蛳粉我得那个去店里吃，不会搞在家里。2天你俩吃了5份啊，鸡煲。谢谢这里的点亮。可以，马上都快变成螺蛳粉了。看来那个味道真的很好吃的。谢谢关注。谢谢帮我们点赞，左上角附带，大家可以参与一下啊，朋友们。周六在家，我独享1份，可以的。等你对象一回来，哎，没了，吃的是螺蛳粉，宝宝。特别糊吗？稍等一下。这样是不是会好一点？这样，我也不知道。这样会不会好一点？最后1份逼进我肚子，这过年可以囤了。不糊，感觉是不是就是把这个灯给它打暗一点？感觉暗一点还是？哦，好的好的，不糊就行。因为我现在每次开播间，我都得把那个镜头擦一擦。先帮我点亮，不然我在家吃臭螺蛳粉。哎，鸡煲你蹲门口吃，蹲门口吃。重新静一下，看一下宝宝。谢谢宝宝的点亮和粉丝团，给他吃1口就好了。然后从此母女2个就是天天得吃螺蛳粉。我爸不让我在家吃，他现在让我给他留。用魔法打败魔法，是不是水？你赶紧把，就是咱到家门口搬个凳子，就是当桌子了，就是螺蛳粉往上一放，然后开始就蹲那儿吃，鼓堆那儿。你们，哎 ，hello， 又接受不了了。好，现在好了，知道那个鼓堆是啥意思不？河南人应该知道，河南的应该知道。我在家吃1顿螺蛳粉，晚上说把他的锅、厨房都整得臭臭的，对的。谢宝的点亮，没事，咱不让吃，咱就出去吃，蹲门口吃。就想到我们